朋友们大家好，今天是4月24号，现在是中午的10点钟。我现在是在北京的前门步行街啊，给大家看看啊，今天步行街上真的是非常热闹呀，这游客人山人海的，看到了没有，各种大旗子的，戴帽子的，这全都是旅游团呀。这距离这个五一假期还有6天的时间啊，没想到大街上啊就这么多人了，看看吧，哪哪都是人，看，戴小红帽的，戴小蓝帽的，哇，真是没想到啊，这还没有到五一假期呢，怎么就这么多人了？我的天哪，我得躲着点走，要不然一不小心这手机就被撞掉了。看看吧，我的天哪，人山人海的。这还一般的情况下是早晨起来这边人多呀，因为早晨起来这个旅行团呢都会带着去毛主席纪念堂，然后这两侧呢有很多的宾馆啊，这游客们都会住在这两侧的宾馆这边，所以说去早上起来去毛主席纪念堂的时候人会更多一些。但是没想到这会儿怎么这么多人呢，这也不到吃中午饭的点儿呢，这而且还不到这个五一假期呢啊。但是这些游客呢都是以中老年为主，看看吧，全是中老年人游客比较多啊。这个时间段我觉得中老年人出来还是比较好的，因为如果赶到五一假期的时候，就年轻人都放假了嘛，就人更多了，这会儿相对来说人还不是特别多的时候，这个时间段老年人出来玩还是比较好的，有时间，而且景点还不是人特别特别多的时候。这个现在咱们走的是这个中轴线啊，这条路也叫玉路，在过去只有这个皇帝去天坛祭天的时候皇帝可以走，现在谁都可以走啊，但是现在谁都可以走，我也不想走中间了，中间太热了，这边人就相对来说要少一点了啊。对面就是天福汉，慈禧爱吃的那个酱肘子啊，不过说实话有点贵，天福号家的东西确实有点贵。咱们一路往前走吧，这条街上两侧呢有很多的老字号，然后看这边，这边是天兴居，他家的炒肝啊包子啊还是味道不错的啊，大家可以去尝一尝。然后那边还有一个丰年灌肠，就是炸灌肠也可以，然后还可以喝豆汁儿，呵，这还有挑战赛呢，豆汁儿挑战赛。我天哪，我反正不太喜欢喝豆汁儿，不是喝不了，就是有点不太喜欢，看到没有，这也是旅行团呀。现在走在北京的大街上，不光前门步行街上人多，哪哪都人特别多，前门东路那条街上啊人也特别的多，包括什刹海呀、南锣鼓巷啊、恭王府门口人都特别多。这个天气，北京最近这几天天气还是比较热的啊，大家来的话穿个短袖，然后外边搭上一件薄外套就可以了，一早一晚的穿，然后中午就可以穿短袖，您看都有穿裙子的了。然后这个是方砖厂69号炸酱面，今天还没有开始排队呢呀，我估计到11点的时候就开始排队了。你看那边已经有游客在那等着了，拉着那个香，看这人们热的都在树底下坐着乘凉了。然后这边啊就是全聚德烤鸭了，大家想要买点烤鸭带回去的话，建议来这个窗口买这个真空包装的啊，千万别买那个100块钱四五袋的那种的，那种的没法吃，买回去也是挨骂呀。看这边还有一个东来顺，这边是一个东来顺羊肉串，然后这边是吃饭的地儿，创始于1903年，也是老字号了，来了北京也得尝一尝他们家的涮肉啊，也是非常不错的，它是清真的。看看这现在都已经开始排队了，我的天哪。然后咱们继续往前走啊，哎呦，往前走人，越往前走人越多，因为前边就到了鲜鱼口和这个大石栏的入口了，来看看人多不多吧。哇，这边是都一处啊，
那边上又有多了一个卖驴打滚的了。咱们看看这一边吧，当当车走过来了。这个当当车的这个票价50块钱单程，就这一段几百米50块钱，我觉得价格还是有点贵的。看看大石栏商业街里边，今天人不是特别多，这会儿看起来啊，每回这边都人山人海的。看看这个当当车有人坐吗？没有游客，一般都是带孩子的，看到没有？一共就有3-4个游客啊，这是一家啊，带着孩子坐呢。看看这大旗子的全都是导游，这是干嘛的？这个门口干嘛呢？这么多人，看看。以前往南走几乎就没什么游客了，但是现在啊，属于是旅游高峰期了，越往南走人也非常的多。看这门口排队干嘛呢？哇，还有用推着轮椅，用轮椅推着老人出来的，这个值非常值得给他点点赞啊！这孝心真的很难得，因为好多人觉得老人出门不太方便啊，出来玩就不带着老人了。但是这个看看，这年轻人推着老人，用轮椅推着老人出来旅游，哇，人都非常的多，这边也开始排队了。吴裕泰茶庄，这是排队买冰激凌呢。看看吧，这就是前门大街上的情况。到了五一的时候啊，肯定是人山人海的。然后给大家看看鲜鱼口里边啊，看到没有？鲜鱼口里边这个点都已经开始人很多了。要到了中午吃饭的时候，人会更多的。那我就不进去了啊，这个视频呢就跟大家说再见吧，就给大家看看五一前前门步行街上的情况。哦，太热闹了。